没有办法申请来台念书是很可惜的。在台中国学生忍不住替学弟妹感到遗憾，因为去年开始中国暂停学生来台念书，斩断两岸的教育交流。当初选择来台是因为台湾的人文环境还有艺术方面的学术环境都很好，所以对于这项政策我自己觉得是蛮遗憾的。以整个学期来看差是 2.5%， 对我们学校来讲算是少的，有规模的学校啊，他们大概可以占到10%左右。中国学生不来，少了学费收入，对大学来说更是冲击。以硕博班来看，进中深后去年只剩576人注册，学士班挂零，远低于首年度开放的928人。2015到2019年，两岸关系平稳，来台中深年年超过2000人。即便去年开始中深来台人数减少，但仍为公私立大学进账4.6亿的学费。不过110学年中深不来后，私校将减少25%营收，4年下来至少亏损50亿元。传出有学校改找日韩或其他新南向国家学生，但是要补足学费缺口却有难度。境外生日韩欧美交流，大家都一直在做，很多文化层面、很多制度的层面上面，你不容易吸引到，比较不容易吸引到他们。中国只开放原本就在台念书的继续升学，台湾的学士班往后招生可能通通挂零。两岸关系持续紧张，中生不来，学生少了交流机会，台湾的大学恐怕也将面临更大的生存危机。环宇新闻郭燕婷、黄韵竹台北报道。